我想，如果你们愿意，我们当然可以谈论之前发生的事情以及导致这次行动的原因，但今天上午，我想把重点放在现在以及未来会发生什么，因为你们肯定会问到过去的情况。让我这样说吧，我们最初的目标是什么？在我们的半球，有一个由被起诉的毒贩操控的政权，它几乎成了世界上所有竞争对手、敌对势力和敌人的行动基地。对伊朗来说，他们在西半球的主要行动地点就是委内瑞拉；对俄罗斯来说，他们在西半球的主要行动基地与古巴和尼加拉瓜一起，也是委内瑞拉。就中国而言，中国以巨大的折扣接收石油，每桶大约便宜$20，而且他们甚至没有为此支付现金。这些石油被用来偿还他们所欠的债务，这是委内瑞拉人民的石油。在某些情况下，它以每桶$20的折扣作为易货贸易给了中国人。所以，基本上我们世界上3个主要对手都在我们的半球，从那个地方进行活动。它也是一个毒品贩运政权，公开与哥伦比亚革命武装力量和民族解放军以及其他贩毒组织合作，利用其国家领土的地方。这对美国来说是一个巨大的战略风险，不是在世界的另一端，不是在另一个大陆，而是在我们都居住的这个半球。它对我们产生了巨大的影响，也对哥伦比亚、加勒比海盆地以及其他各种地方产生了影响。这是一个无法维持的局面，必须加以解决，而它也确实得到了解决。现在的问题是，接下来会发生什么？正如我之前在不同场合和私下交谈中向你们描述的，我们有3个最终目标，我将倒着说，因为最终目标是我们希望达到一个过渡阶段，最终拥有一个友好、稳定、繁荣、民主的委内瑞拉，所有社会阶层都能在自由公正的选举中获得代表。顺便说一句，你可以举行选举，你可以整天举行选举，但如果反对派无法接触媒体，如果反对派候选人因为政府的干预经常被驳回，无法出现在选票上，那不是自由公正的选举。我们想要的最终状态是一个自由公正、繁荣友好的委内瑞拉。我们不可能在3周内实现这个目标，这需要一些时间，所以首要目标是稳定。马杜罗被罢免后，人们担心委内瑞拉会发生什么？会不会有内战？不同的派系会不会互相攻击？会不会有100万民众越过边境进入哥伦比亚？所有这些都避免了。避免它的主要方式之一是能够与今天控制这个国家各个要素的人们，也就是执法部门、政府机构等等，建立直接、坦诚、尊重但又非常直接和坦诚的对话。我们可用的工具之一就是我们对石油实施了制裁，有些石油被制裁，因为我们的隔离措施，那些石油无法从委内瑞拉运出，所以我们与他们达成了一项协议。协议是这样的，对于那些被制裁和隔离的石油，我们将允许你们将其运往市场，我们将允许你们以市场价格将其运往市场，而不是以中国之前获得的折扣价作为回报。所得资金将存入一个由我们监管的账户，你们将把这笔钱用于委内瑞拉人民的利益。为什么这很重要？委内瑞拉的储油能力快用完了，明白吗？他们正在生产石油，正在开采石油，但无处存放，也无处运输，而且他们正面临财政危机，他们急需资金来支付警察、环卫工人的工资以及政府的日常运作。所以我们已经建立了一个短期机制，这不会是永久机制，但这是一个短期机制。通过我们创建的一个流程，委内瑞拉人民的需求可以得到满足，他们每个月都会提交一份预算，说明这是我们需要资助的项目。我们会提前告知他们这笔钱不能用于什么，在这方面他们一直非常配合。事实上，他们已承诺将大部分资金直接从美国购买药品和设备。事实上，他们需要的一种东西是稀释剂或者稀释油，这基本上就是你需要与他们的重质原油混合的轻质原油，这样石油才能混合并运输。他们正在获得稀释油，他们过去100%从俄罗斯获得这些，现在他们100%从美国获得。所以我们正在利用这个短期机制，既是为了稳定国家，也是为了确保目前通过我们将开始对受制裁石油发放的许可证所产生的石油收益能够造福委内瑞拉人民，而不是资助过去存在的那个体系。第二个是恢复期，那是你希望看到一个正常化石油产业的阶段。再说一次，看我们有大量的石油，
全世界都有大量的石油，加拿大生产种植原油，所以委内瑞拉的石油在这方面并不是独一无二的。尽管他们拥有世界上最大的已知储量，它不是不可替代的，但我们明白那是生命线。他们的自然资源将使委内瑞拉在未来保持稳定和繁荣，所以我们已经创建了，我们希望做的是过渡到一个机制，允许石油以正常方式出售，一个正常的石油产业，而不是一个由亲信主导的、由贪污腐败主导的产业。为此，那里的当局值得一些赞扬。他们通过了一项新的碳氢化合物法，基本上消除了查韦斯时代对石油产业私人投资的许多限制。它可能还不足以吸引足够的投资，但这比他们3周前的状况有了很大的进步，所以这是一个重大变化。我们可以讨论其他一些组成部分，但我时间不够了。但过渡阶段，或者说恢复阶段的一部分是开始为委内瑞拉政治内部的不同声音创造发声空间，其中一部分是释放政治犯，据估计多达2000人，他们正在释放他们释放的速度可能比我希望的要慢，但他们确实在释放。事实上，你开始看到一些被释放的人开始发声并参与到国家的政治生活中。我们还有很长的路要走，听着，我们可以更详细的讨论所有这些事情，但我只想说，我不是来向你们声称这会很容易或很简单。我想说的是，在3周半将近4周的时间里，考虑到这个项目第一复杂性，我们在这个项目上比我们预想的要进展得多。我承认这不会容易，我的意思是，归根结底，我们正在与那些大部分时间都生活在黑帮天堂里的人打交道，所以这不会是一夜之间就能扭转局面的事情。但我认为我们正在取得良好的进展，这是最好的计划。而且我们今天在委内瑞拉的状况肯定比4周前要好。我认为，我也希望并期待我们在3个月、6个月、9个月后会比马杜罗仍在位时的情况更好。所以，谢谢。Thank you, Secretary Rubio. We'll now do a. 好的，谢谢您，卢比奥国务卿。我们现在将进行一轮提问，每人5分钟。我想先开始。我想请您谈谈，我明白我们现在不是在机密场合，但是我认为很多人对实际行动发生之前所做的准备工作并不了解。您告诉我的关于您和总统是如何与当地各方谈判的，特别是那些在马杜罗被罢免后将掌权的各方，这让我印象非常深刻。我想知道您是否花1分钟能谈谈那件事。请注意，我们不是在机密场合，我想请您谈谈那件事。我可能比我在参议院时更充分地认识到的一件事，是战争部为世界各地计划的应急方案数量，绝大多数方案永远不会实现。但有各种各样的应急方案都已计划好，其中一个必须计划的应急方案是，委内瑞拉有一名被起诉的毒贩，他的头上悬赏5000万美元。事实上，我相信这是我们有史以来对任何人发出的最高悬赏。我提醒大家，拜登政府对同一名被起诉的毒贩也悬赏了2500万美元，所以来自2党的多个政府都希望逮捕这个人。川普总统面前的一个选择是找机会进入委内瑞拉并清除这个人，因为他是一名执法部门的通缉犯，显然针对一个政权的实际领导人的执法行动，不像追捕某个躲在壁橱里的逃犯那么简单，他需要计划，需要消除任何对进入抓捕他的部队构成威胁的障碍。我想明确一点，我将与您分享我已公开分享的内容。我们曾多次尝试让马杜罗自愿离开，以避免所有这一切，因为我们明白他是前进的障碍。您无法与这个人达成协议，好吗？这个人已经与美国达成了多项协议，但他都一一违背了。举个例子，他与拜登政府达成了一项协议，这是他达成的协议，那是一项糟糕的协议，我们知道他不会遵守。他达成了以下协议：赦免他的侄子们，他们是被定罪的毒贩，已经定罪并在监狱服刑，赦免他们，赦免并释放亚历克斯·萨博，他是他的财务主管，他的钱袋子主要负责与伊朗相关的事务，释放这些人。他反过来同意释放一些政治犯，他确实做到了这一点，但他们中的许多人随后被流放或再次逮捕。他还承诺他会举行自由公正的选举，他没有做到这一点。事实上，他基本上取消了玛利亚·科里纳·马查多和任何其他候选人的资格。埃德蒙多·冈萨雷斯最终成为反对党的候选人，仅仅是因为他们忘记把他列入禁止名单。然而，尽管如此，
他还是输掉了一场全世界都认为是非法选举的选举，所以他之前达成了很多协议。事实上，他违背了太多的协议，以至于过去连梵蒂冈都不愿与马杜罗打交道，因为他违背了太多的协议。他根本就不是一个可以达成协议的人，他无意遵守协议。他想做的是拖延我们争取3年的时间，直到他能与一个他认为可能更友好的新政府打交道等等。他是前进的障碍。我们现在谈论的任何事，无论是释放政治犯，还是将他们的石油工业转变为合法的石油工业，还是削弱伊朗、俄罗斯或中共的影响力，只要马杜罗还在，这些事情都不可能实现。因此，在用尽所有其他选择之后，将这个人从现场清除是总统可用唯一选择。再次声明，我不是来告诉您这一切都会一帆风顺，一切都会完美无缺。但20年来，我们第一次与委内瑞拉当局就打击毒品组织进行认真的反毒品谈判。20年来，我们第一次就削弱和消除伊朗、中共和俄国在委内瑞拉的影响力进行认真的对话。事实上，我想告诉你，委内瑞拉有许多人欢迎在多方面恢复与美国建立关系。归根结底，我们谈论的是一个与美国有着长期合作历史的西方国家。曾几何时，查韦斯时代之前的委内瑞拉是一个非常强大的美国盟友。我们希望回到那个点，我们还没有达到，这件事仍处于初期阶段，但我确实认为在这方面取得了很大的进展。我的时间不多，想换个话题。因为当您还是本委员会成员的时候，您和凯恩参议员曾起草立法，以阻止川普总统单方面退出北约。您现在是否仍然认为美国从北约中受益？我们确实受益，但问题在于，北约也需要在义务方面进行重新构想，这并非新鲜事。多位总统都曾对此抱怨过，我认为这位总统只是比其他总统抱怨的更大声。我同意，我只是想就本届政府在北约问题上的立场得到一个明确的答案。因为在过去1年里，信息一直非常模糊，您是否同意？当我们与志同道合的伙伴一起对抗中国时，我们会更强大，并且中国仍然是美国面临的头号威胁。是的，但是我们志同道合的伙伴必须具备能力，而问题的一部分就是欧洲国防能力的削弱，因为他们动用了大量的资金，这些都是富裕国家，而且由于北约的保护伞，这让他们可以灵活地将大量的收入用于社会项目，而不是国防。现在，也许这种趋势会开始改变，但是坦率地说，这已经开始改变了。我认为总统在这方面值得称赞，因为北约各国现在承诺将国内生产总值的5%用于国防开支。但这种实力的一部分不仅来自于拥有机制和军事力量，也来自于我们盟友之间的团结。如果这种团结受到损害，比如关于格陵兰岛的言论以及激怒丹麦的行为，那么就会损害北约的能力。而唯一对此感到兴奋的人就是普京和习主席。我想说的是，我认为我们在北约的联盟最终会奏效的。我们的伙伴理解美国在北约存在的重要性，没有美国就没有北约，我们明白。为了让北约更强大，我们的伙伴也需要更强大。我们向北约盟友解释的一件事是，美国不仅仅关注欧洲，我们在西半球也有国防需求，我们在印太地区也有国防需求，这都将需要我们的投入。我们可能是世界上最富有的国家，但我们没有无限的资源。随着我们重新调整资源，这正是为什么我们希望拥有盟友和伙伴来帮助我们应对世界各地的冲突。当我们激怒我们的盟友和伙伴，当我们让加拿大去和中国做贸易，而不是来新罕布什尔州或美国的时候，这就会削弱我们对抗对手的能力。是的，但我们的盟友必须做到2点，他们必须愿意挺身而出，而且有能力挺身而出。坦率地说，他们中很多人并没有做到。我的意思是，西班牙仍然没有达到5%的目标，还有一些国家没有做到。事实上，马克吕特昨天指出，如果没有美国，欧洲国家将不得不在未来20年里将10%的国内生产总值用于弥补这个缺口。所以我确实认为需要重新平衡，希望我们能有合作。我想我们会的。吕特在管理北约方面做得非常出色。我不是在和你争论这一点。就像我说的，我同意总统对我们的欧洲盟友提出的要求。我和你争论的是，他的言辞正在损害北约以及我们与盟友的伙伴关系，这是一个问题。谢谢主席先生。让我稍微换个话题。马杜罗被捕后，一个常见的批评是，这会激励共产中国在台湾采取类似行动。在我看来，这与事实相去甚远。首先，
共产中国根本不关心国际法或规范，他们已经反复证明了这一点。问问菲律宾就知道了，他们也不认为国际法适用于台湾。但最重要的是，习近平关于是否对台湾采取军事行动的考量，完全取决于他是否相信自己会成功。从这个意义上说，绝对决心行动中展现的战术熟练度，可能反而让习近平在对台湾采取行动时更加犹豫，因为尽管解放军进行了大规模的军事建设，但他仍然缺乏美国在抓捕马杜罗行动中清晰展现出的那种经验。而那些拥有作战经验的解放军领导人，比如张又侠将军，刚刚被清洗了，或者至少其中一位被清洗了。那么卢比奥国务卿，您认为抓捕马杜罗的行动会对共产中国对台湾的行动或意图产生任何影响吗？不会。你看，夺取台湾是习近平想留下的政治遗产，他已经非常明确地表示，这就是他打算做的事情，而且这与世界上发生的任何事情都无关。不过你说的很有道理，那就是美国在执行这次行动时，我认为肯定让中共、俄罗斯、伊朗以及世界上任何对手都感到震惊，因为美国是世界上唯一的一个能够执行这次行动的国家。主席先生，如果我能非常简短地说一下，我刚才提到了张又侠将军被清洗的事情，他显然是中国一位非常重要的官员，您能否和我们分享一下，您认为习近平对这位高官的清洗意味着什么？我认为这是我们过去几年看到的一个模式，那就是他在清洗他们军队的领导人，他们在军队上花费大量的资金，而其中一些官员正在窃取这些资金，他们正在努力解决这个问题，所以这是他们系统内部的一个问题，他们没有和我们分享，也没有深入的讨论任何相关的事情，但这无疑是我们密切关注的事情。谢谢您，部长先生。非常感谢您今天莅临在俄罗斯、伊朗和中共在西半球的侵犯面前，捍卫美国的利益是川普版门罗主义的关键。但是委内瑞拉的新任临时领导人，至少在他的公开评论中，捍卫了他们与俄罗斯、伊朗和中华人民共和国的关系，并且本周表示，他已经受够了美国的干涉。那么，除了您在证词中提到的石油杠杆之外，本届政府正在采取哪些措施来要求临时政府制定激励措施，以确保他们阻止恶意行为者、外国恐怖组织等等继续在委内瑞拉拥有影响力并获得安全庇护？是的，我们有影响力，而且不仅仅是石油。我认为委内瑞拉任何受到制裁的事物，如果他们想要使其正常化，都将需要与美国合作。这不只是影响力，这更是他们的国家利益，这是他们利益的契合。事实是，美国将是一个更好的伙伴。对于一个未来自由民主的委内瑞拉政府，甚至对于当前的当局来说，美国都比他们现在选择的一些伙伴要好得多。坦率地说，我们认为伊朗在委内瑞拉的存在，或者向他们国家出售伊朗武器之类的，都不符合委内瑞拉的利益。所以我认为这方面存在一致性。我们认为，并且可以证明，他们允许这些犯罪分子在其国家的部分地区逍遥法外，这简直是与魔鬼做交易。短期内就为一些腐败的政权官员提供了收入，但从长远来看，这造成了真正的不稳定。顺便说一句，不仅对他们自己，也对哥伦比亚造成了不稳定。要想明白这个问题，哥伦比亚的非法武装分子在委内瑞拉领土上逍遥法外，他们控制着委内瑞拉的领土，其中一些是通过与委内瑞拉政权内部的人达成的交易，因为那些人从中获利，但我们不认为这符合委内瑞拉的长远利益。而且临时当局的领导人向我们表达的是，他们同意我们提到的这一点。现在我们将检验他们是否确实能够说到做到。那您认为他们即使那样表态，但是这其中还是有共识、有进展的吗？哪里都有政治，他们那里也一样。我从一开始就说过，我们是根据行动来判断的，而不是言语，这对于双方都适用。你可以告诉我们你会做所有这些伟大的事情，但如果你不做，你就没有做到，或者你可以嘴上说我不会做这些伟大的事情，但如果你实际做了，那你就是做了。很好，我认为我们已经取得了一些进展，我可以指出一些事情来证明。举个例子，在马杜罗被罢免后的2周半内，他们通过了对碳氢化合物法律的改革，这基本上废除了查韦斯时代对该国私人所有权和投资的许多限制。这还远远不够，可能还需要做得更多，但这已经是非同寻常了，这在2-3周前是绝不可能发生的。如果马杜罗还在位，这肯定也不会发生。所以我认为这些都是进步的迹象。他们还有政治犯吗？是的，他们有，但每天都有越来越多的人被释放，有些人甚至被释放后又开始发声了。我们将非常密切地关注他们如何被对待，以及这一切如何发生，因为这将是我们根据他们的行动而非言语来评判他们的一部分依据。再提一个简要的问题，
我们听到了很多不同的说法，总统已经强烈表态，您也一样。关于伊朗的死亡事件以及正在发生的骇人听闻的暴行，您能给我们一些概念吗？我们一直听到数千数万死亡的报道，国务院对实地发生的情况的最佳估计是什么？我不知道，但肯定有数千人。你看，我认为包括伊朗在内的政权已经了解到，当你开始用狙击手射击人们的头部时，这是有效的。我的意思是，他已经成功地扑灭了抗议，他们已经这样做了，这令人震惊。这就是我们所看到的。那个政权可能比以往任何时候都弱，他们面临的核心问题与你过去在其他一些话题上看到的抗议不同，是他们没有办法解决抗议者的核心诉求，那就是他们的经济正在崩溃。而经济崩溃的原因是，他们把所有的钱和资源都用于制造武器和资助世界各地的恐怖组织，而不是将其重新投入到他们的社会中。结果是，他们受到了大规模的全球制裁，这孤立了他们的经济和国家。所以这就是伊朗人民所要求的，就是他们停止那样做，开始关心他们，从而能够解除这些制裁。而这个政权不愿意这样做，所以核心挑战是抗议活动可能已经平息，但未来会再次爆发。因为这个政权，除非他们愿意改变或离开，否则无法解决伊朗人民合理且持续的诉求。他们值得更好的待遇。非常好，谢谢您，非常感谢您，主席先生、国务卿先生，很高兴见到您，恭喜您。您和川普总统在过去1年里所展现的，显然是以实力求和平。我非常感谢你们2位的领导，我们一直在谈论很多关于委内瑞拉石油的事情。您知道我非常关注流向中国的能源，去年从委内瑞拉运出的所有石油中，有3/4，也就是75%，都流向了中国。他们以大幅折扣获得了这些石油，他们通过石油换贷款协议向委内瑞拉输送了大量的资金。自从这次封锁开始以来，委内瑞拉对中国的原油运输量大幅下降。您能谈谈这对中国更广泛的能源战略有何影响吗？澄清一下，这是隔离，不是封锁。封锁是一种战争行为，这是一种隔离措施，而且非常有效，因为它给了我们这种影响力。事实上，我能补充一点吗？这可能也与参议员墨菲的问题有关。委内瑞拉当局现在正在识别他们希望我们扣押的船只。事实上，大约1周半前，我们扣押了其中1艘船，因为在马杜罗事件之后发生了这样的事情。大约5艘船未经委内瑞拉当局授权就离开了，因为他们受委内瑞拉国内某个网络的控制。在临时当局的合作下，我们扣押了其中1艘船，我们把它带回委内瑞拉水域，然后把船移交给委内瑞拉人，他们又把它纳入了我向你们描述的这个短期机制。所以我们在这方面看到了合作。现在我想你的问题更具体的是关于中国。是的，中国可以购买委内瑞拉的石油，但他们必须像世界上其他人一样购买，不能打折。是的，以正常价格购买，而且这笔钱将以结构化的方式回流，造福委内瑞拉人民。我知道短期内这将涉及我们描述的这个机制，从长远来看，我们的意图是它将由一个民主选举的政府来管理。我的意思是，就像一个正常的国家会处理的那样，而且这不仅仅是关于石油，还有其他的经济活动，是全方位的。我的意思是，委内瑞拉过去是，现在仍然是。我们在这里谈论的不是某个第三世界国家，我的意思是，我们谈论的是一个不仅拥有财富，还拥有记忆、拥有经济活动历史的国家。那里有拥有连锁药店的人，我认识其中一些人，他们拥有连锁零售店，包括在那里有业务的美国零售商。我们只是希望它再次成为一个正常繁荣的国家，而不是伊朗、俄罗斯和中共在我们自己半球的游乐场。我们将努力帮助他们实现这一点，因为我们认为这符合我们的国家利益，这需要我们采取行动，而不是金钱。但最终，这将需要他们的配合，这最终将取决于委内瑞拉人民、委内瑞拉社会和委内瑞拉领导人来实现。我们将在那里提供帮助和协助，并为此创造条件。我们觉得我们正在取得非常好的进展。如果我们在未来4周内取得的进展能和过去3周半一样多，我会感到非常满意。如果进展放缓或变得复杂，我一定会告诉你们。但我们预计我们将能够继续与他们合作，因为这符合他们和我们的利益。但我要指出一点，这次行动发生后，看看那些批评他的人，我的意思是，还有其他人，中共、俄罗斯、伊朗、哈马斯，这些人对这次打击、这次突袭以及我们所做的事情感到不满。而且我可以告诉你们，在西半球的许多国家对于马杜罗被罢免，而且没有涉及全面战争和入侵的事实，都感到非常高兴。
既然您提到了伊朗，麦考密克参议员也提到了伊朗，去年仍有每天100万桶的石油从伊朗运往中国，其中很多钱都流回了伊朗，流向了那些独裁者，那些真正在街头杀害他人的人。您能谈谈我们能做些什么来阻止这种情况继续发生？我们正在采取什么措施来支持伊朗人民？其中一些是受制裁的石油，这只需要我们有执行这些制裁的意愿。显然，这需要进行成本效益分析。伊朗人也有能力扣押船只，并以此进行报复，这肯定会是考虑的因素。而且其他人过去也曾这样做过，例如我们过去曾扣押过涉及伊朗的武器运输。请记住，我们扣押的这些运载石油的船只都是由法院命令的，他们要么是以下2种情况之一：我们有联邦法官的法院命令允许我们扣押它，因为它违反了制裁；要么它是一艘影子船队中的无旗船只。这里的许多船只都涉及伊朗，其中一些石油最终将被转移到中共目前拥有的过剩炼油能力中。我现在准备转换话题了，来谈谈一位你很熟悉的人，你很了解，也很尊重玛利亚·克里纳马查多总统，这是川普总统说的。在美国攻击委内瑞拉当局之后，他说：“我认为他很难成为领导人，他在国内没有支持，也没有威望。她是一个非常好的女人，但她没有威望。”川普总统这话是什么意思？是的，我认识玛利亚·克丽娜大概有12、13年了，我与她打交道的次数可能比委员会里的任何人都多。事实上，我今天还会和她见面，我们几周前也见过面。不过，现实就是这样，我认为总统指出的就是这一点，而且我相信玛利亚·克丽娜也承认这一点。我上周和她进行过交谈，她对那些言论非常失望。我所在州的委内瑞拉人也一样。他没有向我或者我们提及此事，但我要告诉您的是，总统承认，无论我们喜欢与否，就目前而言，那个国家的控制要素，那些控制枪支和政府机构的人都掌握在这个政权的手中，所以我们左右为难。一方面，有些人说我们不希望政权更迭，从而批评我们；而另一方面，我们又因为没有进行政权更迭而受到批评。我们想促成的是一个稳定、复苏和过渡的进程，一个玛利亚·克里纳和其他人都可以参与的进程，这就是我们正在努力实现的目标。您对他很尊重，是吗？当然，让我来谈谈伊朗。显然，这个显然，总统授权对伊朗的核计划进行打击，我认为这是美国军事力量的一次极佳展示。尽管逮捕尼古拉斯·马杜罗并非主要是一次军事行动，但他们为执法部门提供了支持，因为执法部门正在执行对尼古拉斯·马杜罗的逮捕令。同样，我认为大多数美国人对美国政府，特别是美国军方的表现感到非常自豪。我知道总统非常关注伊朗示威者的情况。有一些估计认为多达3万名伊朗示威者被该政权处决。我也知道，总统正在考虑一系列的选项。我们注意到我们的海军和其他部门在该地区有大量的调动。但是，如果伊朗的最高领袖被罢免，接下来会发生什么？那是一个我们还没有答案的问题。我的意思是，没有人知道谁会接管。显然，他们的体系在最高领袖和直接向他负责的伊斯兰革命卫队之间是分裂的。然后还有这些你知道的准民选的那些官员，那些在电视上穿西装的人，他们是其政治分支的一部分，但最终他们所做的一切都必须经过最高领袖的批准。所以我认为没有人能简单的回答你，如果伊朗的最高领袖和政权垮台，接下来会发生什么？除了希望他们的体系内能有人可以努力实现类似的过渡，我想那会比我们现在描述的过渡复杂得多，因为你谈论的是一个已经存在了很长时间的政权。所以如果那种情况真的发生，那将需要大量的仔细思考。关于我们在该地区的存在问题，我想为大家设定一个基本点，这个基本点是我们在该地区8到9个设施中驻扎了3万到4万名美军，实际上所有这些都处于伊朗数千架单向无人机和伊朗短程弹道导弹的射程之内。这些导弹威胁着我们的驻军，我们必须在该地区拥有足够的基础力量和实力来防御这种可能性。也就是说，
在某个时候，假如由于某种原因，伊朗政权决定打击我们在该地区的驻军，总统总是保留先发制人的防御选项。实质上，如果有迹象表明他们确实要攻击我们在该地区的部队，我们将保卫我们在该地区的人员。我们还有安全协议。例如以色列防御计划和其他协议，这些都要求我们在该地区保持军事态势以进行防御。因此，我认为在该地区保持一种能够应对，如果有必要的话，保持一种可能先发制人的，阻止伊朗对该地区其他设施中的数千名美军人员和我们盟友进行袭击的军事态势，是明智和审慎的。我希望不会走到那一步，但是我认为你现在看到的是在该地区部署资产，以防御伊朗可能对我们人员构成威胁的能力。伊朗当然有能力攻击我们，因为他们已经积累了成千上万枚自己制造的弹道导弹，尽管他们的经济正在崩溃，他们仍然在这方面投入资金。谢谢。让我们继续。你刚才提到了俄罗斯、中共和伊朗。我非常担心，就像你一样，担心他们在西半球的影响力。如果我们暂时把委内瑞拉放在一边，你能谈谈我们看到中国在西半球的影响力体现在哪里吗？我们取得了哪些进展，或者我们需要考虑些什么？是特指中共吗？他们都很重要，但是想具体到中国。你看，伊朗和俄罗斯点，伊朗在该地区的主要立足点是委内瑞拉。我先声明这一点，这不仅仅涉及出售武器和其他东西。我的意思是，在很多情况下，现在有明确的证据表明，他们向代表伊朗和真主党行事的人提供了委内瑞拉护照。这些护照带有虚假身份，因此对此深感担忧。这必须停止。就俄罗斯而言，他们在该地区的主要影响力存在于委内瑞拉，并在一定程度上存在于尼加拉瓜和古巴，这些都是他们开展活动的地方。就中共而言，他们在古巴确实有存在，他们与委内瑞拉存在这种债务关系，他们基本上是将委内瑞拉石油作为债务偿还，然后以巨额利润转售，因为他们是以折扣价购买的。现在这显然已经结束了，而且他们的债务是合法的。未来的委内瑞拉政府将不得不处理并解决它，作为其更广泛的债务重组的一部分。但短期内，那现在已经结束了。但中国在西半球发挥作用的主要方式是通过商业关系，他们在一个国家进行投资，他们对电信非常感兴趣，他们对建设和控制关键基础设施非常感兴趣，他们对关键矿产权益非常感兴趣，而且他们已经获得了许多的多年租约，因为我们这边的疏忽允许他们这样做，这给了他们在许多这些国家的影响力和存在。我想说的是，我认为中国在我们的半球的影响力在过去1年有所减弱，例如巴拿马退出了一带一路倡议，我们在智利、秘鲁、巴拉圭，在智利和洪都拉斯都有新的领导人，他们表达了与美国和我们的优先事项重新结盟的强烈愿望。我们与阿根廷、巴拉圭以及该地区其他国家保持着良好的关系，他们也非常合作。我们还得到了巴拿马当局的极大合作，包括他们的最高法院的一个案件。我不知道最终判决是否已经提交，那可能导致一家控制巴拿马运河2个港口的中国公司被驱逐和移除。是的，我同意，谢谢你。我希望你能更常来本委员会。但我只是想澄清几件事。第一，根据凯斯法案，国务院和其他机构一样，被要求向本委员会提供向沙茨参议员提到的委内瑞拉和美国之间协议的文件。我们还没有收到，所以我希望我们能在不久的将来看到它。另一件事，关于您和罗斯参议员之间的交流，我可以告诉您，我们作为少数党工作人员，曾多次要求国务院提供关于特使就乌克兰对俄罗斯战争谈判的最新情况，但我们被拒绝获取任何相关信息。我希望第一，这些信息能够提供，因为我认为每个人都对支持结束乌克兰战争的努力感兴趣。这不应该是一个对抗的立场。第二，我也希望像柯蒂斯参议员一样，你也愿意让国务院的某位官员来委员会作证。自从我加入本委员会以来，自从总统上任以来，我们还没有就乌克兰战争的谈判举行过听证会。
所以，我希望您能做出承诺，让国务院来参加关于乌克兰战争及其谈判的听证会。是的，我们很乐意这样做。我一定会确保它实现。我会告诉你，我可以给您一个简短的更新。我知道时间不早了，但我不介意。我的意思是，我们可以继续谈论一下这个，因为它很重要。不幸的是，这是一个非常不稳定的局势。我的意思是，如您所知，它发展的非常快。我的感觉是在很大程度上，我讨论了安全保障部分。这是今年早些时候举行的一次会议和努力的一部分。我认为剩下的一个项目仍然是你们都熟悉的那个，那就是领土。特别是对顿涅茨克的领土主张。而且，我知道目前正在积极努力，试图看看双方在这方面的观点是否能够调和。这仍然是我们尚未跨越的鸿沟，它仍然存在，仍然是一个差距。但至少我们已经能够将问题范围缩小到一个核心问题，这可能是一个非常困难的问题，但尽管如此，它仍然是正在进行的工作。上周晚些时候在阿联酋举行了一次会议，我认为这是多年来首次作为三方会议，有美国代表在场，加里德和史蒂夫·怀科夫都在场，还有俄罗斯和乌克兰的代表，他们本周将再次就此进行双边会谈，可能会有美国代表在场，但不会是史蒂夫和加里德。而且，我们继续努力推动此事。我想坦诚地告诉您，正在讨论的一些事情。如果这些事情不经常在公众面前讨论，那么参与方更容易在某些问题上找到灵活性。因为它会在双方内部造成政治压力。您可以想象，在乌克兰，您知道，在战争中发生了这么多事情之后，甚至考虑改变土地的想法，这非常困难。而在俄罗斯，他们已经告诉他们的人民2年半了，他们正在压倒性的赢得这场战争。所以人们会想，如果我们赢得如此强大，为什么要放弃土地？所以那里有一些重要的动态在起作用。但我认为，如果您需要更多信息，我们会提供，只是要知道，这种情况一直非常不稳定。我刚刚给您的更新可能在72小时内就会过时。如果发生一些新的进展的话，我对此表示感谢。我认为听证会的另一个作用是，它让人们有机会提出问题。这些问题，正如您所知，是我们从选民和其他人那里听到的，并试图得到答案。我也理解这是一个不断变化的动态。而且情况总是如此，在乌克兰和俄罗斯，关于公开披露的内容都存在一些问题。但是，考虑到美国为支持这项努力投入的资金，考虑到美国人民的支持以及国会的支持，在我看来，我们有责任让人们能够举行公开听证会并提出问题。谢谢，我很感谢。那么，卢比奥国务卿，如果您觉得这个问题不合适，可以不回答。但是，我是否理解您是说关于乌克兰和解以及乌克兰安全保障的讨论部分，双方基本已经达成一致了？因为这对我来说是个新闻。如果这是事实，那可是一个大新闻。我认为从我们这一方来看，你可以说这些是达成一致的。这里显然有俄罗斯的因素在起作用，而且当然任何安全保障都将在冲突结束后才生效。当然，所以有这方面的因素。但我想要表达的更广泛的观点是，在所有这些人们提出的关于安全保障的讨论中，很明显，人们不断推进的唯一一种安全保障，都涉及在当地部署一些欧洲军队，但必须有美国强有力的支持。我的意思是，这放在北约联盟的更广泛背景下，我们必须明白，即使是这样的事情，在欧洲，他们也没有能力在没有美国支持的情况下，提供真正的安全保障。这说明了需要弥补的能力差距，这也是总统不断强调北约以及我们的伙伴需要变得更强大的原因之一。确实，他们已经承诺将支出提高到 5%， 这显然需要一些时间，但这确实是我在这方面想要表达的更广泛的观点。但每一个被讨论的欧洲人推动的安全保障概念，都需要美国作为后盾做出强有力的承诺。这实际上意味着我们可能会在未来的冲突中承担责任。我认为这需要在我刚才描述的北约能力问题的背景下加以理解。很清楚，非常感谢，再次感谢您抽出时间。我将把记录开放到明天结束之前。如果还有问题，